家常小炒必备的9道神仙做法。第1道，很多人把排骨买回来都是直接下锅就炒，做出来不是发苦就是咬不动。今天就把正确方法分享给大家。18块1斤的排骨不用焯水，只需要加1勺盐和面粉清洗，这样不仅能去腥，还能保留排骨的营养成分不容易流失。然后下锅煸炒，这才是咬得动的关键。炒至金黄后加冰糖，这样肉香味才能充分释放出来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一个做菜技巧，您就留个关注吧。下次想吃不会做随时可以找到我。再放葱姜、八角，1大碗热水，调味放盐、胡椒粉、陈醋、生抽、老抽，盖小火焖30分钟，再淋上1勺陈醋，大火收汤汁即可。这样做的糖醋排骨，孩子吃了第一个夸你是大厨。学会了快转发给大家做起来吧。第2道，我告诉你，四季豆买回来就像我这样做，饭都要多吃2碗。捡来的四季豆切成片状，锅中油热，倒入切好的四季豆，翻炒至断生。起锅，倒入五花肉煸炒出油脂，1点老抽，加入1点料酒、蒜米、小米椒，炒出香味。倒入炒好的四季豆，再加半勺生抽，适量蚝油，继续翻炒7、8下。快起锅时加1点盐，这样就炒好了，非常的下饭。喜欢吃的收藏做起来吧。第3道，把你的心，我的心串一串，串一株幸运草，串一个同心圆，让所有期待未来的呼唤，趁青春做个伴，别让年轻越长大越孤单。第4道，扶手那流星弯月刀，喊着响亮的口号，前方何人报上名，有能耐你别跑。我一生戎马刀上飘，前头英雄弯下小蛮腰，飞檐走壁能飞多高，我坐船练习水上漂。林子大有好多的鸟，做好事不让人知道。第5道，00后的同学，你不会说谎言，这趟是西藏，快把我回港，这条大路走了不好，我皮给我嘎嘎蹦呀，嘎木嘎就木嘎，我喜好撒干，红吧红吧没头脑，就是嘎好呀，呀咿呀哟。第6道，现在的豆角好新鲜，拿来和肉末一起炒真的是绝配，用它拌米饭、拌面条都特别的好吃下饭。首先把树上摘的新鲜豆角像我这样切成小丁，锅中油热，倒入豆角，撒上少许食盐，翻炒至豆角断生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喜欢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另起锅油热，放入肉末，煸炒出里面的油脂，加蒜末、小米辣，放1勺料酒，少许老抽，炒香炒上色，然后倒入豆角。调味加1勺生抽，适量的蚝油，1勺白糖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做法简单好吃又下饭，你也赶快做给家人尝尝吧。第7道，我猜你一定想不到，就这么简单的小炒肉，简直是下饭界的扛把子。做法简单还贼下饭，首选梅花肉，给它像我这样切成薄薄的片子，放入碗中，加1勺生抽，1点点老抽，蛋清，最后放1勺淀粉，给它充分抓匀，腌制10分钟。锅中油热下姜蒜泡椒和米椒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只希望你能给个免费的小红心，鼓励一下，万分感谢。炒出香味后倒入肉片，快速的滑散炒至变色，再放入香菜，调料只放盐和胡椒粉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是不是很简单？家里有老公的一定要学会。第8道，湖南青椒炒皮蛋，不仅好吃又下饭。首先用水沾湿菜刀，这样切皮蛋的时候就不会沾刀了。锅中撒1圈毛毛盐，倒入青椒，一边炒一边按压出辣椒中的水汽，炒至其虎皮成出备用。另起锅油热下蒜末、小米辣，小火炒出香味，倒入皮蛋，调味加生抽、1点鸡精、1勺蚝油。有的人安静的观看，但他会默默的点赞支持，这样的人真的很有魅力。炒出酱料的香味，最后下炒好的青椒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。喜欢你也点赞收藏做起来吧。第9道，这个季节一定要吃的下饭菜，肉末炒西葫芦，清脆爽口，开胃又下饭。将西葫芦1分为2， 2分为4，去掉中间的瓜瓤，切成这样的长条，放入盆中，加适量盐，用你性感的小手抓拌均匀，腌出水分，加清水冲洗，再挤出水分。油热下入5毛钱的肉，炒出油脂，加姜蒜、小米椒、豆瓣酱和少许料酒，炒出红油，下入西葫芦，调料放生抽、蚝油、鸡精，大火翻炒2分钟即可。这样炒的西葫芦3碗米饭不够吃。